啊，水没有呢？还没开水，还没开水啊？朔溪其实还蛮危险的。那你昨天都有打分吗？你有女朋友吗？有，先把那个晦气出来。不要放我在溪边，让我享受最后的高潮。上传到云端啊。对，那等一下先给我一张好不好？哪一张？我要那个即时的。上传我先给他一张啦，因为他待会下山的时候要用那个有没有7天后要拿来用？要拍美美的。啊，想那啊，朔溪。别个度不是高难度的，高难度。他乱讲的啦。好，没问题。你没有放手，那你只有滑倒而已。它是在一个原本的位置上，所以那个屎都不能放。对，啊，结果新闻就报了说有一个人撑在那边撑了1年。啊你啊喂，这边落呀！示范一次我看看好了。吃饭我要爬回来。我莫讲，哎，我要啉酒啦。对，我看到，我靠！慢慢下去。